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nter， 欢迎收看 Enterbox 的 Computex 2019特别节目。这次我们到南港展览馆一馆四楼的科复摊位，摊位编号是 N0619。科复展出了一系列的记忆体和固态硬碟，就让我们来看看他们的产品吧。那大家好，我们公司呢是艾斯科，那是一个韩系的品牌。那我们的品牌名称呢叫做科复。那今天为各位展示我们今年最新的产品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在这一区呢，我们展示的是我们最新的 Cross XRGB DRAM Module。那这个产品呢是 DDR4 的规格。那速度的话，以往的话，我们开发的速度的话是到3600MHz。那今年的话，我们在 Intel 的平台上推出了更高的时脉，那这个时脉的话可以到4266MHz。那除了这个高时脉之外呢，我们这款DRAM Module 的话也有 RGB 的功能。那这个 RGB 的话，因为我们 DRAM Module 会跟各主机板厂，包括华硕、技嘉、微星，还有华擎等主机板，那我们做一个 RGB 控制的合作，所以我们可以让整个 RGB 的灯光呢跟其他的周边装置一起做同步的动作。那这个是目前这个平台所展示的这个记忆体。那接下来我们到第二个平台呢，这个第二个平台主要是透过 AMD 的主机板来展示我们的 Cross X RGB 的相容性。那我们 Cross X RGB DRAM Module 的相容性呢，在 AMD 上面目前的速度可以到3600MHz。那一样的话，我们也可以透过各主机板厂的灯光控制软体呢，能够来做到 RGB 的一个同步的效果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展示第三个产品。那第三个产品也是我们非常新的一个产品，叫做 Cross C700 RGB 的 SSD。那这款 SSD 的话，它的规格是PCIe Gen 3 by 4的一个规格。那它的尺寸的话是属于一个 M.2280 的尺寸。那它使用的 NAND Flash 的话，主要是最新的 3D72 层的NAND Flash。那速度的话也都有读取的速度也都有1500MB 以上。那更重要的是呢，我们这一款的 PCIe SSD 的话也是有 RGB 的功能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平台上面的话，它有展示它的 RGB 的一个效果。那这款 SSD 呢，我们也已经和各大主机板厂，包括技嘉、微星、华硕还有华擎呢，通过这个 RGB 控制软体的合作的话，我们可以在这个主机板上面展示它同步的效果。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 DRAM Module 跟SSD 的部分，还有主机板的部分有做一个 RGB 的同步。那同时因为我们的 SSD 它的散热片是属于立体的设计，所以它在散热的效果上面也可以达到27%的一个效果。那主要的话，这一区就是展示我们这两个最新的产品。嗯，谢谢。那首先我来介绍这一台的话，那这一台上面展示我们的产品呢，有2.5寸 SATA 的 SSD， 那有我们的 N510 的型号跟 N500 的型号。那接下来的话，一样有我们的 Cross XRGB 的 DRAM Module， 那展示在这个上半部分。那同时我们也有 Cross C700 RGB 的 SSD 的话，展示在这个地方。所以整体上的话，会有一个 RGB 的灯光效果。那这台是主要展示这些产品，对。特别的是，它这个球形的话，可以做电动的开关。那在这个侧面的部分呢，我们一样有展示我们的 Cross X 的 DRAM Module， 还有 Cross C700 的 RGB 的部分，那还有其他的一些相关水冷的 RGB 的设计。那这是主要这台展示的部分。好，那接下来最后这一个部分呢，是我们的 Case Mod， 那我们就是用一个卡车的设计来展现我们的产品。那同时各位可以看到，就是这边有我们跟 Freco Design 合作的一个风扇，那展示在这边。那另外的话这边有一些水冷的一些设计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就是有展示我们的 Cross X 的 DRAM Module 在这边。那同时我们这边会有一个萤幕来显示我们产品的一些相关的资讯。